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鸣笛测评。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不用开空调可以快速除污的办法。很多老司机都知道，下雨天的时候玻璃很容易起雾，是吧？那这个时候我们其实不用开空调就可以除雾。那很多新手司机是必须他要开空调之后才能除雾。那今天我们就来教大家不开空调把这个雾快速去除。那我们今天来实地演示一下。首先我们先把汽车打火起来。一般的话，很多新手会开空调来除挡风玻璃的雾，其实不需要的。我们除雾的话，一般是先把它扭转到，对于很多家属来讲是一个扭转到这个缺挡风玻璃这个方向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开关开到1档或2档就行了。这个时候基本上空调是打开的，我们要把空调关掉，然后我们直接这个内循环这里啊，这个现在是内循环啊，就是说我们这个内循环千万不要打开，一打开的话那就不是除污了，那就做不到，没有除污的效果。我们一定是把这个内循环关掉之后，这个时候你可以调冷风，也可以调热风，两边的风都是可以进行除雾的。就是特别是雨天行驶的时候啊，这个很容易起雾，这时候就需要用到这里。今天这个除雾的办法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会分享更多的用车知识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